饺子穿这么高的高跟鞋，你不怕崴脚啊？这煮饺子除了高跟鞋以外还有什么不合理呢？让我找出十二处不合理。哎，这谁的手机啊？小灵通，这是哪一年呢？1980年，腊月三十，大年三十，这油烟机这么大，真怕我看不见呢。1980年怎么安得起油烟机呢？就算安得起，也没发明出来吧？这老千吗？我的天呀！嗯，这还有什么？饺子，饺子合理吧？那传统美食怎么可能不合理？等等，这怎么还一个？这啥？扫地机器人呢？那这一个胖橘啊，不是，它是只是一只普通的猫。这是暖风机，看那样屋里挺冷啊。这是啥？绞肉机。哇，你们那个时候包饺子都不用自己剁馅儿啊？这还有啥？窗花，窗花合理。那小朋友手上拿的汉堡肯定不合理。1980年就吃汉堡了？这啥？游戏机？你以为你揣兜里我们就看不见吗？还有两处不合理了。这有个插座，这个插座合理吗？那还有啥不合理？啊，麻花辫合理。啊，你这个什么锡纸烫？我说你这头发怎么勾勾巴巴的？这家伙呢，啊，吃顿饺子就找到这么多不合理。嗯，最后一处不合理我可得把它找到，每一次最后一个不合理我都找不到。那今天时间有限，那我也得找啊。啊，时间到了。